记者邱应玲综合报道，女星周迅向来靠著精湛内敛的演技收服人心，是史上第一位获得台湾金马奖、香港电影金像奖、中国电影金鸡奖3金后冠的大满贯演员。近期在《如懿传》里头诠释乌拉那拉如意的一生，被网友评为教科书等级。事实上，她出道多年，演过大大小小的角色，举凡大明宫词的小太平公主、橘子红了的秀禾、画皮的小维、风声的顾小梦、听风者的张学明等，都让人印象深刻。以下便列举了她深植人心的几个角色，哪一个是你心中的经典呢？如果爱孙娜。周迅在《如果爱》中饰演女演员孙娜，图翻摄自剧照。周迅在2005年由陈可辛执导的《如果爱》中扮演女演员孙娜，和金城武饰演的男演员林建东有过一段浓烈的恋爱，但最后他却因为事业选择了张学友。所示的导演聂文、陈可辛曾说，周迅的角色代表忘记，金城武的角色代表记住，张学友则代表嫉妒。周迅在这部片里头全是为了往上爬不惜抛弃爱情的角色。与金城武年少时曾经轰轰烈烈，但最后却和张学友把感情化为生活，从眼神分别投射了2种不同的爱，让人感同身受。最后也靠住这部片拿下第43届金马奖最佳女主角奖。厘米的猜想，厘米的猜想里，周迅演出女计程车司机，4年来不断寻找失踪的男友，图翻摄自剧照。周迅在厘米的猜想里饰演一位女计程车司机，4年里不停地寻找失踪的男友方天邓超氏，最后找到却又失去的故事。被载到的乘客中，不论是走私毒品箱下人求水天王宝强氏，张涵予饰演的警察叶倾城王宝强氏，还是已经改名叫马兵的方天，都表现了不可磨灭的人性和对现实的妥协。周迅在这部片里素颜上阵，同时演出坚强与脆弱的一面。其中有一幕在桥上边走边问边讲边哭，把信的内容出来，最后泣不成声，让人揪心。就连梁朝伟都说看过周迅演的《厘米的猜想》，对他的演技印象深刻，一直盼住跟他演对手戏。画皮小维，画皮里的小维妖气逼人，成为周迅的经典角色之一。图翻摄自剧照，一部让周迅灵气释放的电影。画皮讲述将军王生、夫人佩蓉与狐妖小维的故事。小维周迅是一只需要靠吃人心来维持人皮的狐妖，因为对将军王生陈坤是一见钟情，希望取代佩蓉赵薇，是成为将军夫人。周迅曾在表演者言中说过，为了饰演小维，他会观察自己养的狗，模仿们的姿势与动作。当主人回家时，2只小狗都是歪住头迎接他的，所以小维的走路姿势、站姿都是歪住脚，就连看人的时候也歪住头，彻底刻画妖的姿态。风声顾小梦，周迅在《风声》里演出的顾小梦就是关键人物。老鬼图翻摄自剧照。风声的背景在1942年汪伪政府时期，为了找出代号老鬼的共产党员，日军和伪军对顾。小梦周迅是，李明玉李冰冰是，吴志国张涵予是，白小年苏有朋是，进行心理和生理上的酷刑逼供。周迅饰演的顾小梦集聪慧与绝强于一身，行事莫测高深，时而尖锐刻薄，时而柔弱温顺，同时也是最悲惨的人。在片中令女性观众煎熬的绳刑一幕，周迅赤裸下半身，跨坐在麻绳上，被2个男人抓住，将她一路从麻绳上拉过，最后蜷缩倒地，裙子被染红了一片，欲哭无声。虽然有很多保护措施，大腿还是受了些皮肉伤。一想到当时的
特工要受这种痛苦，便觉得心寒。看到麻绳、勒毛，想到那种刺痛、火辣，锥心地难受，拍完都忍不住痛哭。红高粱九儿周迅演出电视剧版《红高粱》里的九儿，图翻摄自剧照。红高粱曾由巩俐主演电影版，一直到2014年由周迅演出电视版。剧情描述在抗日战争的时代大背景下，九儿周迅是被父亲许配给患有疯病的酒坊主人儿子，后来却与杠子班领头于战熬情。头一合，在乱世中谈了场轰轰烈烈的恋爱。当初宣布由周迅担纲电视版《红高粱》女主角时，出现了许多质疑的声浪。有人认为周迅太过精致，不适合扮演山东大妞九儿，还被拿来跟电影版的巩俐比较，赞周迅不畏批评，把敢爱敢恨、不畏传统框架的坚强女性演得真切自然。播出后受到极高评价，就连原著作家莫言都曾表示，巩俐是山东人，有山东女人的大气霸气；周迅是江南女子，有种灵秀、狡黠，像个小狐狸。现在看来，选择一个和巩俐不一样的演员来演是个正确的选择。